累死。核心力量。一些小盘打发力特别，跟那些，小孩他们平常就在这儿训练。啊，小孩也是那里，这个小孩子有时候随便带，那个是班的。动不了了。哥们儿，你这么。
说的是鸡哥哥。那边能够贼爽，每一步都是自己没有障碍，人生每一次都没有障碍。刚进前26，下一场前这他是不是第二轮？我是第二轮。那边反正我第3轮。反正我是第二轮。你第几场？第一场。我有一场弃权，我的第一场，我该第二场。是我现在下一场。我在那边4号，11场吧。
放弃。哇，小韩这么高。差点老韩就比你强。这两个都是老韩。没有，那边小韩。小韩了。那颜色衣服是多少？但应该是多少？靴子20多。多少20多。有两个都好像